好，欢迎来到咱们365个八字案例的课程第45节课啊！遇到灵异事件或者梦魇如何化解？上节课呢，给大家分享了如何通过八字啊看出来一个人为什么会有这种遇到灵异事件的原因啊，和产生梦魇的原因啊。那么今天咱们来给大家分享一些化解之法啊，比如说有的朋友可能，自己啊，或者家里的亲人呢，就遇到了灵异事件，啊，你像自言自语啊，或者看到一些不干净的东西啊，或者孩子啊，晚上就是哭闹不止，怎么都哄不住，啊，撕心裂肺的哭闹，等等这些情况，怎么样去化解呢？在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啊，非常有效果的一种方法啊，叫做这个有一个符咒，叫做五岳真形图。啊，这个五岳真形图呢，你看我这里呢，我自己给大家拍了一张照片啊。这个石碑存在于中岳庙，就是我皈依的这个这个道观里边哈。在百度是可以搜得到的，五岳真形图啊，是在古书上专门都有记载的。啊，那么你打开百度啊，你可以搜索"五岳真形图"啊，百度百科，这里专门都有介绍哈。五岳真形图，道教的符箓，据称为太上老君所传，有免灾致福之效。今河南登封县嵩山中岳庙内存有此图的碑刻，啊，在文献的记载上啊，都专门的有记载。你看，在这个古书上都有记载哈，道士直之行经山川啊，百神峻岭，尊奉亲迎，啊，在葛洪葛天师的《抱朴子》里边也有记载哈。啊，修道之士习习山谷，须得五岳真形图配之，则山中这个狸魅虎虫一切妖毒结魔能尽，啊。世人配此图渡江海，入山谷，夜行郊野，偶遇凶房，一切邪魔、鬼魅、魍魉、水怪、山精，积血隐遁，不敢加害。家中供奉，横恶不起，真祥永吉。啊，这个图呢，可以裱成画啊，放在家里边，并且也可以有专门卖的这种叫什么护身符，啊，佩戴在身上，也是可以的。啊，因为这个，图呢就存在于中岳庙，啊，我对这个图啊，这个石碑还是非常了解的。大家有机会啊，到河南来，到中岳庙来游玩啊，专门可以来看看这个五岳真形图的石碑啊，啊，是中岳庙的镇庙之宝，只有在中岳庙有，其他地方是没有的。那么它分别代表的一些形状啊，我们来打开看看它这上面，我给你介绍一下啊。这个上面呢是，代表了五岳啊，中国的五座名山啊，泰山、衡山啊、嵩山，这个下边应该都有介绍啊，看没啊？衡山、华山、泰山啊、嵩山，代表了五座山川。那么它的意思呢？右上角这个是叫做青龙啊，五行属木。代表了肝脏，左下角这个呢，代表了白虎，啊，五行是属金，代表了肺部，啊，右下角呢，这个是朱雀，啊，代表了这个五行属火，啊，代表了心脏、血液，啊，这个左上角呢，这是玄武，五行属水，啊，代表了这个肾脏，中间的呢，这个就是中岳，啊，五行属土。啊，那么它的这个代表了身体的脾胃。这个五岳真形图呢，就是说我自己因为在中岳庙修行啊，经历过很多类似这种叫做灵异事件。比如说孩子晚上啊老是哭，家里边人怎么哄都哄不住啊，哭得撕心裂肺的。专门有卖这个五岳真形图制作成的护身符。啊，你在淘宝啊可以搜索，啊，五岳真形图，
啊，就能搜得到，有专门做好的这样子的。你看，这种啊护身符上面就是五岳的图形，对吧？包括还有其他的一些造型的，你可以选一选嘛，选一选，选一些自己喜欢的。啊，你像这个，看到没有？就是五岳造型。那么家里边孩子哭闹不止，怎么哄都哄不住。戴上这个护身符以后，啊，这边戴上，马上第二秒，立刻孩子就不哭了，就是这么神奇啊！因为我们都经历过太多次了，就见怪不怪了啊。所以这里分享给大家，大家呢回头可以试一下，平时呢就可以把这个护身符啊挂在床头上，因为小孩子呢他的体质啊阳气比较弱，有时候就会遇到这种啊这个被不干净的东西啊就附身了，或者是看到这些不干净的东西就出现一些啊这个灵异事件啊。这个五岳真形图放在家里边或者是放在床头啊，就可以避免孩子这样哭闹不止的事情。另外呢，也可以在家里边悬挂五岳真形图做成的拓片。什么叫拓片呢？就是用一些墨汁或者是朱砂等材质，在这个石碑上啊啊去啊拿这个东西去轻轻的踏，把上边的这个图案给踏下来啊。我们来看一下啊，你就知道了啊。五岳真形图刚才搜到的，你后边加个拓片，哎，看到没？就出现了这种啊，各种颜色的都有，有红色的，也有黑色的，大家可以选择一下。啊，这个五岳真形图的拓片，把它裱成字画，啊，装裱起来，放在自己的家里边，也可以起到这种辟邪的作用。啊，这里你看讲的有吗？一切邪魔、鬼魅魍魉、水怪山精、机邪隐遁，就是藏起来了，不敢来了。不敢到你家里来了啊！这个是家里边供奉啊，叫横恶不起，就是坏事就没有了啊，真祥永吉，就是好的事情就会越来越多，就是这样的一个意思啊。那你怎么都说呢？有些事情啊，要自己去亲身的体验以后，你才能够知道它有没有效果。我这里只做推荐啊，那么你可以回头遇到了，对吧？身边有朋友啊，出现了这种灵异事件呢之类的，你可以去试一试啊，有没有效果咱们这里不妄加评论啊，因为我是随身携带的啊，这个护身符啊我是随身携带的。因为呢我这个整天走南闯北的哈，到处去接触不同的命主哈，各种各样的人，有时候呢也会遇到一些灵异事件的啊，所以我也要给自己增加能量嘛。所以这个五岳真形图啊，介绍给大家，这是其中一种可以啊这个化解这种灵异事件的一种方法。另外还有一个方法是什么呢？道家呢有一个九字真言，叫做临兵斗者皆阵列前行啊。我之前在直播的时候给大家聊过这个话题了啊，这里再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九个字呢，是道家这个修道之士啊必念的几个字啊，心中常常的默念就可以使自己啊充满了能量啊，就是说不会被这种啊乱七八糟的邪魔鬼怪啊来入侵。另外一个也可以让自己的能量变强以后啊，你可以心想事成，达到趋吉避凶的效果。那么平时呢默念即可啊，心里边我之前说过啊，这个所谓的这个鬼啊是不存在的，但是人的心里边每个人都有几个心魔。你比如说有的人抽烟那叫烟鬼，是吧？有的人喝酒叫酒鬼，有的人赌博叫赌鬼，有的人穿衣服不讲究叫邋遢鬼，有的这个爱睡懒觉啊，那是懒鬼啊。那你贪财好色，是不是各种这个嫉妒啊愤怒啊啊小气啊等等啊，这不都是鬼吗？都是心魔。那么当心魔出现的时候啊，在心里边默念这九个字啊，念个几遍以后，你就发现就把心魔压制住了。可以平时这个一旦发现自己啊被这种
啊，恐惧啊，焦虑啊，烦躁啊，郁闷啊，不开心啊，等等这些不良情绪所占领我们的心灵的时候，你可以在心中默念九字真言：临兵斗者，皆阵列前行。啊，念么几次，你就发现啊，你就把这个心魔呀、这些不好的情绪啊，就给压制住了。刚开始呢，可能一天要念个几十次，慢慢你养成习惯以后啊，心魔就不出来打扰你了，一天可能只念个三五次。而像我是每天都在念啊，没事的时候都在念啊，只要是空闲下来就念这几个字，一直在念，所以现在我基本上三五天也没有一个心魔出来，内心是时刻属于一种平静如水的状态啊，它可以使自己的能量加强。另外呢，有的同学可能听说过道家有祝由术之说，在祝由术里边专门有这个九字真言四纵五横之法啊，这里边呢是要掐一个手诀的，这九个字啊，每个字都有手诀，当然用到四纵五横的时候也要用到手诀啊，就是要这个左手掐天罡诀，右手掐剑指啊，到时候直播的时候我给大家演示吧。然后呢，以右手剑指在空中啊去画四纵五横啊。什么是纵啊？纵就是竖着的，横着就是横着的，对吧？第一个先念横着的临啊，先横着念画一道，然后第二个竖着画一道兵，第三个是斗，横着画兵，竖着画劫啊，就是按照这个顺序，你看劫、阵、列、前、行啊，在空中啊，以手指为剑，在空中画这个四纵五横。画完以后，你想要得到什么？你比如说，有的人哈，我举例，蚊子经常咬他啊，那你在这个四纵五横之后，在正中间，你心里边默默的想着啊，然后以手指啊在上边写一个字，比如说“走”，写一个“走”字，好，把这个字写在上面以后，啊，把自己的能量注入到自己的手指，然后输入到对方的身上啊，然后发出一个声音，呵，啊一声，把这个整个的四纵五横。临兵斗者皆阵列前行，包括你刚才写那个走字，呵，注入到对方的能量啊，这个时候重复三次左右，好，就把你的能量注入到你的意念注入到对方的身上了，对方就会这个蚊子啊就不咬他了啊。这只是举一个例子，他可以用很多方法，比如说腰酸腿疼啊，那你写个健康的康字啊，然后用意念把这个康字啊输送到对方的身上，那你他的腰酸腿疼啊一些小的问题就会得到缓解啊。这个方法呢当然有的同学可能一下子还无法掌握啊，回头搞一场直播，我在直播的时候给大家分享一下。另外平时没事的时候就可以默念这九个字：临兵斗者皆阵列前行。当时在唐朝的时候啊，咱们中国非常的兴盛，所以日本派了遣唐使到中国来取经来学习，后来把这九字真言传到了日本，到现在日本所有的忍者啊还有修行的人呢、念经也是在念这九个字。不过日本在学走的时候学错了一个字，他把这个阵列前行啊抄成了阵列在前啊，所以现在有两个版本，有一个版本叫临兵斗者皆阵列在前啊，那个是日本人念的啊，日本的版本。中国的人正统的应该是临兵斗者皆阵列前行啊，这九个字没事在心中默念，可以增加能量，可以驱赶这些不干净的能量啊，让自己充满了正能量啊。然后还有一个方法叫天蓬尺，这也是道教的一个法器，它是由桃木或者雷击木。什么叫雷击木呢？就是打雷的时候啊，这个雷啊击中了树木，这个树木被烧焦了，形成了一种炭黑色，它里边就是能量是非常大的。在上边画了一些固定的道教的符咒啊，这个名字叫天蓬尺，是一个法器。
那么这个法器呢，可以放在家里边，也是起到镇宅呀、避凶的效果的。放在哪里呢？放在你的窗户或者是门的这个上边，或者是窗户的旁边。因为你像这些不干净的能量啊，都是由窗户或者门进来的，你把它放在你的门上或者是窗户那里，这些不干净的东西它看到了这个天蓬尺，它就退避三舍，它不敢到你家里来了。另外有一些人出现一些神经性游走疼痛，就是身上一会儿这儿疼一会儿那儿疼，哎呀可不舒服啊。你去中医你去看吧，中医也检查不出来问题，你去西医你去做各种检查吧，也查不出来什么问题，可能就是因为邪气入体啊。这里的邪气不是妖魔鬼怪的邪，中医讲叫风寒暑湿热，包括晚上吃饭吃太多就睡觉形成的积食都是邪气。那么邪气入体，人就会出现一些不舒服。那天蓬尺拿着在身上轻轻的拍打，在疼痛的部位啊，没事的拍一拍打一打，也有这个驱走赶走疼痛的一个效果啊。大家可以试一试。这有些事情怎么说呢，大部分同学我知道是无神论者啊，但是有些事情真的无法用科学去解释的啊，这些都是我自己亲身经历过的一些灵异事件，用这些方法得到了化解啊。这里所以推荐给大家这样的几种方法，当然还有很多其他的方法，有些方法呢过于复杂，这里就不一一的这个介绍了啊。这三种方法应该基本上都可以解决。比如说有的同学梦魇啊，梦魇的眼珠的话怎么办呢？你就放这个天蓬尺或者是五岳真形图放在这个床头，放在家里啊，你就看吧，以后就再也不会被眼住了啊，就不会被鬼压床了啊。如果被掩住了，那你现在还没有这个法器啊，没有这个护身符在身边怎么办呢？被掩住的时候，你的身体是不会动的，但是你的思想是活动的，你就可以念这九个字，凌兵斗者皆阵列前行，基本上念个三五遍啊，身体就恢复正常了啊，就不会被掩住了啊。平时没事的时候都可以默念这几个字，对自己来讲啊，是可以增加能量的啊，可以达到心想事成的效果啊。只要不是很这个特别过分的要求啊，啊，你都可以实现。你比如说你想吃个啥东西，哎，结果就有人打电话找你请你吃饭，然后请你吃饭吃的那个食物啊，就是你想吃的那个东西。啊，类似这样的事情我遇到过太多次了。我刚想了一个什么事儿，哎，然后这个事情马上就出现在眼前或者身边了。啊，就是常念这几句话的这个方法呀，还有很多的高阶的用法哈。等到下次看看直播的时候给大家分享哈。今天的这节课就分享到这里，好了，大家拜拜。